2025年1月15日，乌克兰议会正式通过一项修正法案，将允许乌克兰武装部队在战时部署到境外，以此来保障国家安全。有分析表示，该项修正法案的目的就是为了针对德佐地区，并与坚定反俄的摩尔多瓦建立更紧密的联盟关系。从地理位置上来看，德佐地区就是乌克兰西南边境的一颗定时炸弹，与乌克兰只相隔一条河，并且还非常亲俄，曾在10年内多次进行公投入俄。值得注意的是，在这片地区还有1500名俄罗斯驻军，数千有俄罗斯支持的武装组织，并且还有一个巨大的弹药库。那么乌克兰会什么时候出兵德佐呢？请接着往下看。德佐地区又被称为德涅斯特河沿岸摩尔达维亚共和国，地处被称为欧洲火药桶的巴尔干半岛东北部，在地理位置上位于德涅斯特河与摩尔多瓦乌克兰边界之间。自1504年起，德佐地区开始脱离奥斯曼帝国直接统治，成为奥斯曼帝国摩尔多瓦公国的一部分。18世纪末，俄国人与乌克兰人陆续在该地区定居，并在1812年与摩尔多瓦一起并入沙俄版图。10月革命之后，摩尔多瓦宣布独立并加入罗马尼亚，德佐地区则归乌克兰统治，隶属于敖德萨州。二战结束之后，苏联收复德佐地区与摩尔多瓦本土，并将其合并成摩尔达维亚苏维埃社会主义共和国，成为苏联第15个加盟共和国。而在苏联解体之后，原苏联15个加盟共和国独立，但德佐地区拒绝跟随摩尔多瓦并宣布独立，因为德佐认为在沙俄与苏联时期经历2次人口迁移之后，俄罗斯族与乌克兰族成为德佐地区的主要种族，当地原住民大多前往了西伯利亚与中亚，与摩尔多瓦的关系已经不大了。与乌克兰的顿巴斯地区一样，德佐地区原本是摩尔多瓦的重要工业区。在苏联时期，摩尔多瓦大部分工业都位于德涅斯特河左岸地区，仅占摩尔多瓦总面积 15% 的德佐地区贡献了摩尔多瓦 GDP 的 40%， 以及 90% 以上的发电量。摩尔多瓦其余地方基本都是农业区。直到今天，摩尔多瓦40%以上的人口仍然在从事种植业。在苏联解体之后，德佐地区就位于摩尔多瓦与乌克兰之间。为了自身的安全，德佐便成立了自己的武装力量。为了捍卫国家主权与领土完整，摩尔多瓦坚决反对德佐独立，并由此爆发了军事冲突。时任俄罗斯总统的叶利钦下令驻守在德佐地区的俄军保持中立，但大批俄罗斯与乌克兰的志愿兵进入德佐，与摩尔多瓦政府军作战。战争在持续4个多月之后，最终由俄罗斯干预达成停火。德佐地区虽然没有与俄罗斯领土直接接壤，但整体上非常亲俄，这也是为何会多次举行公投入俄的原因。虽然遭到了俄罗斯的拒绝，但俄罗斯为了提升自己的影响力，向德佐派遣了所谓的维和部队，实质上是进行了驻军。另外，德佐虽然宣布独立于摩尔多瓦，但至今仍未获得国际社会的普遍认可。面对俄罗斯的这种举动，摩尔多瓦对其深恶痛绝，进而寻求加入北约与欧盟，但摩尔多瓦也不想激怒俄罗斯。直到乌俄冲突爆发之后，这一局面出现了转机，摩尔多瓦也加快了加入欧洲阵营的步伐。尤其在俄乌冲突背景下，摩尔多瓦与乌克兰一同成为欧盟联系国，这也被外界视为加入欧盟进程中的重大进展。值得注意的是，由于摩尔多瓦长期处于苏联统治之下，与波罗的海3国相比，在经济发展水平与融入欧洲步伐方面有着明显差距，相对贫困的现状也导致部分民众非常怀念苏联统治时期。另外，在德佐地区，俄罗斯居民的比例也比较高，所以在摩尔多瓦推动加入欧盟的过程中，在国内有不小阻力。为此，摩尔多瓦还在2024年10月举行了类似加入欧盟的公投，并以 50.46% 的微弱优势通过。这种举动使得俄罗斯感到压力骤增，因为在摩尔多瓦加入欧盟之后，再申请加入北约就变得理所当然，将使得俄罗斯收复德佐地区面临极大挑战，甚至有可能与北约发生直接冲突，并鼓动德佐地区举行加入俄罗斯的公投。面对俄罗斯这种行为，摩尔多瓦总统表示只能以战争作为回应。然而对于摩尔多瓦来说，仅依靠本国武装力量是难以战胜有俄罗斯驻军的德佐地区。对于乌克兰来说，德佐地区同样是一个定时炸弹。德佐地区非常亲俄，与乌克兰仅相隔一条河，距离敖德萨州50多公里，距离尼古拉耶夫130多公里，距离赫尔松200多公里。虽然德佐地区的面积并不大，但驻扎了俄罗斯的部队，这是俄罗斯陆军一支海外军事特遣队，历史可以追溯到苏联时期的近卫第14集团军。在1995年的时候，俄罗斯联邦总参谋部下达指令，将近卫第14集团军改名为俄罗斯驻摩尔多瓦共和国德涅斯特河沿岸陆军作战集群，
目前约有1500名现役士兵，另外还有15000至2万名预备役人员。此外，德佐自己也拥有武装，拥有4个旅与1个坦克营，总兵力约为5000人。同时，德佐地区还能动员数万人。要知道，当前乌军主要武装力量主要在顿巴斯地区与库尔斯克地区。如果德佐武装在俄罗斯支持下从乌克兰西部一拥而上，将迫使乌克兰不得不分出相当多的兵力去防范敖德萨方向。若是德佐武装直抵第聂伯河，那么就可以在赫尔松地区与俄军进行会合。这样一来，俄罗斯将控制整个黑海北岸，并且还能与德佐地区在陆地上形成一个整体。北约不仅很难再向前一步，反而还会让俄罗斯的影响范围反过来直接到达北约家门口，同时还能与北部的白俄罗斯遥相呼应。而夹在两者之间的乌克兰处境也将变得极其困难，这也是德佐地区在乌俄冲突中的战略地位。另外，在德佐地区还有一个规模巨大的武器库，也就是科尔巴斯纳仓库，是在1940年建造的，曾被称为欧洲最大的军火库，储存着大量的苏联装备，包括坦克、装甲车等。有数据显示，在苏联解体前，科尔巴斯纳仓库共储存了4万余吨装备。不过从2000年开始，俄军逐渐处理或运走这些装备，目前大约剩下一半，但依旧拥有200余辆坦克、300余辆装甲车等，足以装备一支10万人的部队。但值得注意的是，在名义上，德佐地区还是摩尔多瓦的一部分。如果乌克兰贸然进攻，是有些冒昧的。这种情况是乌克兰不想面对的，毕竟摩尔多瓦与罗马尼亚的关系非常好。但现在不一样了，在乌俄冲突爆发之后，乌克兰与摩尔多瓦基本处于同一战线，都是坚定的反俄。在德佐地区，乌克兰人与俄罗斯人的数量大致相当，这可以为乌克兰提供一个非常不错的前提，同时可以重创俄罗斯的战略，并将其俄罗斯谈判的筹码。毕竟俄罗斯一直扬言将敖德萨成为俄罗斯的历史领土，对外暗示应该将其控制。要知道，俄罗斯夺取敖德萨不仅可以获得重要的黑海运输港口，同时还能通过敖德萨将德佐地区与顿巴斯地区相连。针对德佐地区的问题，摩尔多瓦无法向罗马尼亚求援，毕竟罗马尼亚属于北约国家，直接军事介入就等同于北约与俄罗斯直接冲突。但乌克兰不同，眼下只有乌克兰敢与俄罗斯正面冲突，毕竟在面对德佐地区，乌克兰也有非常好的优势。从地理上来看，德佐地区北部、东部以及南部几乎都被乌克兰环绕，完全是一种被战略合围的态势。面对1500名俄军与数千亲俄武装，摩尔多瓦无能为力，但乌克兰根本不放在眼里。所以从乌俄冲突爆发之后，乌克兰就多次提议，希望能进入德佐地区解决俄罗斯驻军。从军事层面来讲，消灭1000多的俄军算不上一场大胜利，但却能在战略上对俄罗斯造成沉重打击。要知道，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在南部战场的主要战略目的，就是为了占领乌克兰南部整个黑海沿岸地区，通过封锁海岸线让乌克兰成为一个内陆国，同时在打通敖德萨、尼古拉耶夫，让德佐地区与顿巴斯形成一条陆上走廊。这样不仅可以将德佐地区并入俄罗斯，同时还能进一步加强对乌克兰的封锁。但若是乌克兰出兵协助摩尔多瓦收复德佐，彻底解决德佐地区的俄军，就能拔掉俄罗斯在这一地区最重要的一个楔子，这在战略上对俄罗斯的打击将是极其沉重的。其次，乌克兰出兵德佐的话，在部队增援与后勤保障方面同样占据优势。目前来看，俄罗斯增援波及德佐地区，只能依赖克里米亚的海空运输。然而，经过3年冲突之后，俄罗斯黑海舰队在乌军无人装备的打击下，基本失去了黑海的控制，其活动范围已经大幅减少。反观乌克兰，不仅可以通过陆地增兵，同时还能经过摩尔多瓦获得更多的北约援助。可以预想的是，在乌克兰通过修正法案允许在境外驻军之后，乌克兰与摩尔多瓦两国可能将缔交军事同盟，从而为乌军进入德佐地区提供合法依据，然后在乌军的协助下收复德佐。当然，战争爆发的时间主要取决于特朗普上台之后是否会对乌俄冲突进行调停。若调停失败，德佐地区将成为乌俄冲突的新战场。据自由时报报道，洛马公司获得了一份新合约，将为美国空军的 F-2战机整合下一代红外线防御传感器系统，总价值约2.7亿美元。这套系统主要由一套新开发的 TAC-IRST 传感器组成。与传统红外系统相比， TAC-IRST 属于较小的视觉传感器，与 F-35分布式孔径系统类似。这使得它非常适合内嵌在 F-22上，因此传感器将与战机表面融合，而不是在另外独立的吊舱中，以维持战机的隐身性能。按照洛马公司计划，待 IRDS 能够顺利整合至 F-2战机后，未来也将会尝试整合至其他战机。
据战区报道，美国空军目前正在研制一种新型低成本导弹，其既由 ERAM 空地导弹技术研发，而 ERAM 空地导弹则是美国空军为乌克兰打造的一种新型防区外空面精确打击弹药。该导弹项目始于去年1月，除乌克兰外，丹麦和荷兰也参与了该计划。预计首批可操作原型将于2026年准备就绪，年产能约为1000个单位。在外形方面，新型导弹将采用常规圆柱体弹体和锥形弹头设计，在弹体中部和尾部分别有4片弹翼和尾翼。弹翼和尾翼呈 XX 外形布置。在动力方面，导弹重约227公斤，使用固体燃料火箭发动机，也可能使用小型涡扇或涡喷发动机，飞行速度超过 0.6 马赫，最大射程约 402.34 公里。在设备方面，配备有一个兼具穿甲和爆破功能的战斗部，导弹飞行中段可用惯性制导加 GPS 制导，飞行末端则由弹上携带的导引头为导弹提供制导。它还具备较强的抗干扰能力，能够在复杂电磁环境以及没有 GPS 信号的环境中运行。此外，美国空军还计划为其配备快沉炸弹使用的双模导引头，该导引头采用高度模块化设计，仅需稍加改进就可安装在多种不同类型的制导弹药上，且还能实现即插即用。在先前与 GBU-31B 联合直攻弹药的测试中，已验证了其效能。同时，这种导引头内部集成雷达制导和被动红外成像制导2种系统，可赋予弹药打击地面和海面移动目标的能力。而且在价格方面，该导引头单价约20万美元，但美国空军表示，未来或将能压缩到5万美元。需要注意的是，美国目前的 AGM-158 系列导弹虽然其打击效能非常优秀，但其消耗的资源也更多，采购价格也更贵。例如，该系列基本型号的导弹单价都在120万美元以上，新一代的 AGM-158C1 导弹单价更是在300万美元左右。相较而言，低成本导弹虽然在性能方面略有不足，但生产工时较短，所需耗费的资源也较少，更加便于进行大规模装备和使用。因此，从实战角度考虑，美国正在加快此类弹药的研发。除上述新型低成本导弹外，美国海军于去年1月提出了一项名为多任务经济型效应器的新型低成本空面导弹的计划。到了6月，美国空军也启动了一项新型低成本空射巡航导弹计划。这款导弹通过大量使用商用部件等方式，可将单价控制在15万美元的水平。据爱沙尼亚国防采购中心声明，该国已向美国采购6套海马斯火箭炮，预计今年夏季就能够正式投入部署。据悉，双方的这项采购合约始于2022年7月，当时美国同意向爱沙尼亚出售6套海马斯火箭炮，包括相关的弹药、通讯、训练和后勤等，总价值约5亿美元。同年12月，两国正式签约，交易金额下降至了2亿美元。从时间上来看，双方签约至今总耗时约2年半，在此期间，相关人员已完成了接装训练，因此在这6套海马斯炮抵达爱沙尼亚后，无需战前训练就可投入部署，将增强该国的远程火力打击能力。据突破防卫报道，美国代理国土安全部部长本杰明·哈夫曼于近日向美国海岸警卫队发出公告，美国海岸警卫队司令海军上将琳达·费根已被解除职务，后续将由凯文·伦迪海军上将担任代理司令。据悉，费根是美国历史上首位领导一个军种的女性司令，但此番职位变动，哈夫曼却并没有说明具体原因，仅列出了一份声明。随后，据国土安全部一名高级官员透露，费根被免职的原因可能是在担任海岸警卫队司令期间工作不力，例如未能解决边境威胁，又或是导致海岸警卫队破冰船和直升机项目延误和成本超支等。据 X 平台军队认可网报道，意大利近日在英国的国际装甲车研讨会上公开了其陆军装甲战斗系统计划的详细细节，包括采购16种不同型号、数量高达1050辆的意大利版山猫步兵战车，还将在5年内新建一个装甲旅，致使相关预算已从52亿欧元增至160亿欧元。按照意大利计划，新型 A2CS 原型车辆将在2026年至2029年间开发，包括模块化设计、可扩展装甲、开放式架构以及与无人系统通用性。至于山猫战车，则有2种主要型号，其中轻型的 KF31最大重量38吨，最高时速可达65公里；重型的 KF41
重量可达50吨，最高时速可提升至70公里。在防护性能方面，其采用了模块化复合装甲，该装甲结合有金属与陶瓷材料，能在500米的距离内有效抵御25毫米穿甲弹攻击。其双层的底盘结构更可承受相当10公斤 TNT 当量的爆裂物，而且其还能够按需选配主动防护系统，以此来应对各式反战车武器。另外，山猫战车还有一项独特设计，即将弹药储存空间与车组式分割，大幅降低装甲遭破坏时的连锁风险。而宽敞的车内空间配置更让车组人员与搭载步兵，即使在车辆局部受创的情况下，仍能维持基本防护。此前，莱茵金属公司已租借给意大利陆军一辆山猫战车，用来进行早期测试，重点在于战车的火力打击能力以及机动性、防护性和通用性。目前，莱茵金属公司已为该战车的底盘提供了全面的技术转移和设计授权，允许意大利本地生产和其他型号的开发。据法新社报道，法国国防部于近日发布声明称，法德两国已签署了一份关于未来坦克计划的新协议，双方将正式开展合作，致力于在2040年代开发出一款新型坦克，以取代德国现役的豹式坦克以及法国的勒克莱尔坦克。此外，法德两国还强调，未来坦克不仅是战斗车辆，更是一种陆战系统，其具备坦克、无人机、导弹、云储存、人工智能等多项功能。需要注意的是，早在去年4月 ，KNDS 公司、泰雷兹公司、莱茵金属等公司就签署这项未来坦克计划的任务分配协议。其中，德国负责搭建平台和自动导航系统，以及基本防护和无人机防御方面的工作；法国则负责创新火力，尤其是导弹方面以及传感器方面的工作。其余4项由双方联合负责，包括常规武器如炮塔和大炮，以及通信系统和数据网络、模拟设备以及基础设施。据战区报道，洛马公司近期展开了一项测试，首度由 F-35战机担任主指挥机，并由飞行员运用先进数位软件，同时指挥多架无人机模拟进行作战。与此同时，科林斯航天公司近期也发布了概念影片，显示 F-35飞行员通过触碰式荧幕与直管连接，随后与多架 CCA 进行了直管通联与指挥作战。此外，洛马臭鼬公司还于去年11月与其他实验室进行了合作测试。在测试期间，由一架 L-39教练机通过相关的战斗管理系统，向2架安装有 AI 自主系统的 L-29教练机下达指令，并模拟与敌方战机执行空战。综合上述案例，美军已充分展示了当前战管系统与 AI 技术之间的联合效能。需要注意的是，除测试 F-35战机外，美国空军还测试了 F-22战机。可惜的是，目前 F-22战机具备的资料链尚无法与 F-35的资料链进行完整的双向通联。不过，美国空军曾在无人机上配备整合数据传输技术，实现过2型战机间的双向通联与资料共享。因此，洛马公司也可通过相关技术参与 CCA 增量2的研发计划，以进一步强化美军制空作战优势。三角洲行动在2024年由腾讯天美工作室制作，游戏一经发行，热度直冲云霄。国内外玩家纷纷下载游戏体验，其中的游戏画面精美，操作感流畅，还有游戏内的角色特殊技能、多种战斗场景以及战斗模式深受玩家喜爱。不得不说，腾讯天美工作室在细节把控上从来没有让玩家失望过。言归正传，本次更新星陨赛季，官方引入 3v3v3 PVP 模式，也就是3方对战模式。小队在紧凑的地图上竞争，以保护和上传 Medial Seal， 通过消灭所有敌方操作员或成功上传 Medial Seal 即可获得胜利。每轮大约持续2分钟，第一个赢得3轮的小队将获得最终胜利。每个操作员一开始会获得积分，可以使用这些积分购买不同的装备预设，通过击杀、胜利甚至失败获得更多积分，积累积分以获得装备优势，并带领您的小队取得胜利。但是与其他模式不同，此模式中没有一般收藏品，只有战斗补给，包括高级弹药、注射器和止痛药。小队目标只有一个：战斗，战斗，还是战斗。与此同时，官方在本赛季引入全新地图0号水坝地下区域。0号水坝的地下曾是这个大型水电项目的核心，但现在却成了阿萨拉卫队储存和交易的秘密巢穴。这个地方发生了什么？其中埋藏着什么宝藏和秘密？这一切都等待着您的发现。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资讯的全部内容了。
你们觉得乌克兰会出兵德佐吗？若是乌克兰出兵，俄罗斯又会做出什么样的反应？欢迎在评论区讨论一下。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